上船喽 ！Go go go！ 从这儿，从这儿，这。哎呀，今天阳光明媚，我和胖妹去约会啊，七夕情人节来相会啊。大胖和猴哥喝了就得醉。人有话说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大家好，我是胖猴子。大胖，今天啊正好是七夕，我跟那个大胖两个人，来到了黄花啊，准备租个船去海里捕一下鱼啊，抓多少吃多少啊。对，体验一下这个刚抓上来的海鲜是怎么吃的。我废话不多说，今天咱们已经坐上船了，船刚刚出发，看看咱们今天运气怎么样吧。啊，行，看看能打到多少海鲜。是。大海呀，都是么水，小辣椒啊，你们辣水。还有多远到深海啊？早了。多长时间的？他说刚才师傅说大概得40分钟到深海。对。太美了，老铁们，海风吹着非常凉爽。哇，真舒服。撒网了。现在我们在海上行驶了大约有1个多小时了，船长正在熟练的把他的大渔网撒向大海。据我目测，这张大网应该有100多米长。这一网下去多长时间？1个小时。我把下去了啊！抓多久啊？给你们加140分钟，我给你们弄上1个小时吧。啊，弄1个小时，货多一点是吧？对。因为我们人多能造啊。能抓到海鲜吗？因为是关键是来的太晚了。啊，来的太晚了是吧？对，早少来会儿好的。能抓到海鲜吗？能抓着。能抓着啊？抓啥不动太多了。能吃好了是吧？啊，行。是不是就是这个速度？对，就是这个速度是吧？现在咱就是往头里开，但是这个速度不快，慢慢前行吧，毕竟后面拖着那大网它有阻力。这你都懂了？哎呀，刚才的笑声呢，来自于陈大胖。从他的笑声当中，我们可以体会到陈大胖由衷的对大橙子的那种敬佩之意。回船里，我们再看一下猴哥在做什么。猴哥平时是一个特别善于思考的人，尽管这艘船比较晃，我们可能站都站不稳，但是猴哥2只手在桌子上一撑，他仍然可以进入一个冥想的状态。至于猴哥在想什么呢？我们也不敢猜。起网了！看有没有海鲜了？起网了！起网了！当这艘船拖着渔网行驶了20分钟左右的时候，陈大胖有了一些喝醉了的以后的那种生理反应。由于画面太过美好，我们就不再播放了。现在开始起网，看看20多分钟我们能有多少的收获。他这个手势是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，但是肯定跟开船的那边，不知道在说什么。然后我把镜头拉过去，看一下远处那个红点儿，调亮一点啊，远处那个红点儿。这就是我们的网。等它拉过来以后，咱们看这第一网能有多少？看着一船的人都是在等着吃鱼呢，但是猴哥，马上起来了是吧？有没有海鲜啊？他现在啊，已经见到网子了。它的这个从海底冲着上来的一个下来有泥土，完了之后，它现在就是快速的冲洗。我就配1只都没有，我去。橙子，不要有，真有！哎呀，有！我去，好多！不少啊！哎呀，大鱼也有，我去！1头鱼啊！这一网就好几十斤，这家伙要赶上几网可得。小虾、小鱼多。停得！哎呀，这么大鱼！把镜头拉近点儿看看啊，这么大鱼。对，这平了的是吧？
哎，好几条大鱼，这网下去有20多分钟，哎，挺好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是第一网的收获。今天第一网有几条大鱼，一堆小螃蟹、小虾啊，什么都有。咱们主要平常没怎么坐过船，他把这个网下上去以后啊，晃的特别厉害。所以说，咱们一共来了几个哥们儿，然后是现在都晕的比较厉害。所以说，本身这个应该是拉40分钟，第一网，但是咱们就拉了20分钟，拉了20分钟，但是收获多丰，真的特别棒。你太小了。去把你们家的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喊来，等你啊，等你哦。哎呀，现在这个季节还不是海鲜最丰盛的，海鲜最肥、最多的是什么呢？是10月1、8月15那会儿。下回不行，咱再来一趟。肯定要来一趟。我们这没逮多一会儿，反正逮了有个20、30斤虾，鱼也得有个7、8斤。没有多过5、6条鱼，有个4、5条鱼吧。哎呀，盯不住了他们。你们猜猜后边再给谁汇报炸况？大胖有点盯不住了，然后扔包点数，不行，就拖了20分钟，正常是拖1个小时。这个，哎呀，老板说我们有福，然后打的东西不好，就平常都打不着鱼，这回我们打了，还打了好几条鱼。老铁们，咱们今天收获也算颇丰，现在回去，咱们找个地方就把它吃了，加工一下。回去看看找个地方。现在的时间呢，已经到了中午的12点多。今天我们总共捕获了5、6条大鱼，还有几十斤的虾蟹，正在准备返回岸上找个小酒馆把它处理一下。站在甲板上，在微微的海风吹拂下，享受着暖暖的阳光。远处一望无际的大海上有几艘渔船驶过，心情呢也是格外的清爽美丽。哎呀，找一个当地的小饭馆，把咱们打捞上来的食材啊加工一下，看看他们当地人加工的好不好吃。走，尝一尝。斗鱼啊，可以，它炖的很难，但是我只能一个字来形容。其实这个鱼啊，有点像那个什么草鱼一样。对，但是我只能说这个鱼，我只能，这鱼啊，1800抓的鱼啊，真香，好，此处应该有掌声。大橙子老开车，气死我了。拜拜。受不了了。本身挺正经的段，是正经吃个面条的，那不来，你叫个嘚儿，你叫个嘚好的。你给我滚！那个东北的那个什么，你给我滚！好了，同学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吧。喜欢我的小伙伴记得转发并关注，再见。